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Bobo 新上任的主播佳佳。今天呢，我要跟大家介绍这一台 HF5000 Pro 的电音音效卡。然后呢，我的手机是 iPhone， 那我现在要用欢歌唱《爱要坦荡荡》来示范给大家看哦。爱要坦荡荡，不要装模作样到天长，要你很善良，就算对我说谎也温暖，请你坦荡荡，世上没有满分的浪漫，人们口中说的誓言，真实的可怜，你难道没有被爱背叛的绝望？你不必太紧张，这事会有点难，也许完美对我反而是假象，过去我不想谈，有缺憾也无妨，我要你的自然。谢谢。